现在做梦真的晚上梦里全是小屋里的人。对我也是啊。对，我半梦见郝韵文。我干嘛了？但是我不记得在干什么，我只记得你说你怎么又使唤我。你抱了个小兔子吗？笑啥呢？来坐吧。你看看这个兔子，真可爱。它是一个小书包，然后呢，这是一个水杯。哎，这好可爱呀！是的，3元。这是你，真可爱。但他把他自己眼睛遮上了。为什么要遮上？因为显得帅。我挂了一个这个，好像是曾哥绑数据线的，留在那个屋子里，我就废物利用了。曾哥这么可爱的吗？少女心，曾哥的公主，这是。那你们要换吗？你觉得呢？我觉得。我们没换的条件呀，看你。那主要是我起太早了，我就觉得会影响你。就是这屋好像没有跟我一样起那么早的人，是吧？好像是。就是我在想有哪个女孩子可以跟我一起6点起床，然后想一下没有。这是特种兵。特种兵。一般我都7点、6点去。关键我要6点起来到单位到家也没开门，我都进不去。你可以爬楼梯。我们那是你可以晚回去，你可以睡在办公室，但你不能早去。但你早去不行。他好像就是6、7点的时候，好像他就要清洁还是怎么样。你睡过公司吗？我睡过2次公司。真假的？关键我们公司那个灯是声控灯。你一打呼噜它就亮了。它就亮了，对。曾哥确实，我领教过一次。我也领教过。反正他刚翻身，然后我没睡着。你知道我是啥吗？我不是睡中间吗？然后你俩是一个在我左边，一个在右边，你俩同时。交响乐。要不然咱俩搬吧，要不然咱俩。我感觉我睡觉还挺轻的。我也是，我经常你们早上一推门就是那天早上，你知道我是怎么醒的吗？你摸我脸把我摸醒的。啊！你摸人脸干嘛？我摸你脸，我怎么没有印象？不是，我叫你，我在这躺着，你就感觉有人在摸我的脸。我叫你，我叫你的。叫你为什么摸人脸啊？太可怕了。我现在做梦真的晚上梦里全是小屋里的人。对我也是。啊。对，我半梦见郝韵文。我干嘛了？但是我不记得在干什么，我只记得你说你怎么又使唤我。就我只记得这一句话，他在干嘛我不记得了。那天就我跟前每天我梦见我跟他比赛游泳，然后确实你还赢了，我还赢了。然后他说我说没有等他。你们这是什么好梦屋是吗？挨着做梦是吗？那天没来得及给我的猫做个美容。它还怎么美啊？它还怎么美啊？它也够美了是吧？哦，我觉得它挺好看的。是什么猫？什么？阿比西尼亚。哦，我那个猫还挺开朗的。嗯，把他家狗，你家狗开朗，把他家狗吓的。怂死了姑娘。小萝卜，他躺地上扒拉人。爪子。哦，不怕啊，不怕。但其实我想养狗。快养！大金毛。我也想养个大狗，大狗好。哈士奇，我来加美了。哎，如果能把宠物带来就好了。嗯，就热闹。就热闹。各位，来吧。
头先来吧，来者是客。我们第一个是不能拿黄色，真的，第一个是不能拿黄色。放上，我们是有难度的，我随便放上去啊，放上和上一个挨着，对，怎么放都可以。怎么放都行。对，怎么放都行。那我放这儿。可以啊，可以，没难度，没难度。放好乖呀。你看，来难度了啊。真坏呀！你这样不行，你记不住。真刺激！结束游戏，结束游戏。这就是我们的难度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不能拿和上一个一样严。对，也不能拿。都结束了。这就结束了，害我危险。我们这算实验轮吧，不要那个什么。对。那就以后不能斜着放了啊。不能斜着放，斜着放太难了，对下一个人。每一个规则都是为我制定出来的。我老瞎了。他以前肯定是个很叛逆的人。只能竖着。哎呦，可以哦。就是新拿出来的要触碰到上一个力的，就是他们俩要有接触面才行。慢呀。这个有点硬，换一个。这不行，这边吃着劲儿呢。吃着呢，不行这个。起劲了。他放不上去了。可以。这个是难的。对，这个是难的。两只手。一会儿新的主规则，只能一只手。相信你。入乡随俗。我绝对放不上去了，我连碰都没碰。哎，你给我们房间拍一张好不好？好呀。哦，那我是不是这样？可以。可以。1、2、3。拜拜。拜拜。聊会儿天吧，我觉得这样的晚上挺适合好好聊聊的。聊什么？我来这里啊，首先我想跳出自己的这个舒适圈吧，因为前2年就像你说的，谁也没想到一个冬天就发生了这样的改变，有许多事情都不是自己能控制的。然后这个事情过了之后，自己想就是跳出自己的舒适圈，多尝试一些这种可能性。然后因为我年龄也到这个点上了，就是如果能遇到这种合适的，留下这种美好记忆，我觉得是值得我来的。这也是不期而遇嘛，然后真的遇到了，那真的很幸运。错过了这样一段经历，是真的很后悔。我每天要不然就是通勤这么长时间，每天回来都其实状态，虽然说是可能路上会很晚，但每天回来之前我都会调整好自己状态。不能我一个人去垂头丧气，让大家其乐融融待着的时候，我一个人。没有，我觉得你每天状态都是我调整，你就像铁人一样，真的调整吧。所以我每天回来，其实我本身也都是，就是能开心一天，为什么不开心一天？偏要不开心一天的，我都尽量去调整自己的状态。不来，我觉得比我想象中要开心。我也是抱着找对象的目的来的，因为我其实现实中碰不到什么男生。要人大男生少是吧？真假的？真的。那你带哥哥去闯闯。人家全是美女。你带哥哥去闯闯。那是保安缺人吗？怎么爱情保安啊？我其实刚来前几天挺不适应的，因为我真的是算进的最晚的嘛。真是一开始就觉得你们都挺熟的了，然后有自己的梗，我其实听不太懂。
后面可能到3、4天的时候才稍微习惯一点。但我这个人看就比较开，我觉得就是你所有的难过和就是不安和那些焦虑，其实是让开心更开心的东西。所以有了这些对比之后，我觉得现在开心才会更珍贵。所以我会珍惜我经历的所有的情感，所有的那些起起伏伏，我觉得都是我很宝贵的经历。哇，太有哲理了。说得真好，即使是在这有一些迷茫困惑，可能我们结束了，过一段时间再回想起来，很难再去经历到这样的感受。你现在，我觉得很多时候，其实你回想起你自己不开心的事情，才是让你觉得成长的一些东西。就是为什么老叫刘老师？我觉得在身上真的，我每天跟他接触，只要是有接触，都能学到东西，就是真的，而且他骨子里，我觉得是带着就是那种属于有一种叫豁达或者洒脱，就是这种感觉。对，是的，对。谢谢。这咱俩吃什么呢？看看有什么好吃的，燕麦。可是没有鲜奶。昨天那粥好喝吗？好喝，就是一股土味儿。土味儿应该不是因为我没洗啊，应该是因为我加了那个薏米。哦。你没尝出来吗，李哥？我尝出来了，看你。你们屋还有人没起吗？什么意思？我还没叫起来。他们要不要一起吃？叫起来打扫卫生是吧？不是。也可以。我一会儿跟我爸吃饭去。你爸爸来北京了？对，我跟你讲过我爸的故事吗？怎么的呢？就是我有一次我在家里在床上躺着，突然我爸给我发个微信，他问我说你在干嘛呢？我说我在家里学习呢。然后他说好的，我10分钟之后到你家楼下。从上海来吗？对呀、巨恐怖。然后我从床上弹起，突击检查。对，我从床上弹起来，赶快打扫卫生。要是我都紧张，巨紧张。哎，但是我爸倒还好，我爸他不会，就是他知道我什么样。爸倒应该可能也知道我。他就只是这次想突击检查。对。你们多久见一次啊？这次有1个多月了吧，快1个月了。哦，那还挺密集的。怎么事儿？非得3年见一次？你妈妈没来吗？你爸爸来了？我妈没来。等会儿我想想拿个什么替。哎呀。可以吧？哎，放不下，放不下。放得下。那你咋盖呢？硬盖。啊，不行，太矮了。哦。太聪明了你，真不愧是活泼聪明。聪明活泼，你说反了，我记得比你清楚。啊，聪明活泼，聪明活泼。给他们也蒸点吧。哎呀，你开一下火行不行？巨吓人！我贼怕火这事儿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我小时候，我们对面那楼爆炸，然后完了遇到好多次那种就是跟火有关的事故，所以我特别害怕。对，然后拧这个的时候也烫到过手，所以就我一直不敢，就是做饭这事儿，我就因为这个，所以我一直没敢，因为挺烫。小时候还被摩托烫过腿。我也是。是吧？就是那个腿一靠到那个排气管上，我就是我这儿死一大片。我还有一次那个，就是我下车之后，我发现我那个2边鞋怎么站不稳了，然后我低头一看，发现这边的鞋底都烫穿了，烫平了这个。哎，不烫吧？没事，我不怕。
给你拿这个。再打一下啊！待会儿再这个。好。这个速冻饺子都没我包那好看。确实啊。哎呦，还挺烫。挺烫的，那个火也是挺吓人。烫着了吗？快冲水吧，冲点水。没事。我只是想看，我以为它会硬呢，软了。再蒸好。你冲滑水可以，不错。原来这么蠢，我都没。